老师带你哋嚟睇升旗礼，你哋识唔识唱国歌啊？识，国歌系代表国家嘅歌曲，唱国歌嘅时候一定要严肃庄重。老师，我哋都识唱。都联想到一件好骄傲嘅事，呢个形式亦都系好别开生面，所以我系非常之感动。人嚟讲，始终需要有一个国，亦都需要有个家，有国有家。咁呢个小朋友，佢会有一个归属感。可想而知，其实佢系有情，亦都有义。尊重我们的祖国，就等于尊重我们自己。作为中国人而自豪。Singing the national anthem in Chinese, I felt very, very patriotic. I felt very, very good. 很激动，我一个中国人觉得非常骄傲。每一个中国人唱自己的中国的国歌是天经地义的事情，非常开心。